是你计时是不是记错了？我咋感觉时间变长了？今天你手机烂了。天冷了要慢点儿。老李说：“再给他100，再看一下手。”我操，他全身零件就没好的是吧？小子，我白瞎了我今天要是破纪录了，你包括我自己都难逃责任啊！今天要是破纪录了，待会儿下播啊，拍个视频自己先删啊。一人就是对着视频，就是一人删100个。看着啊，兄弟们，饼干没毛病吧？一箱拿着1个90元，这个标准的没毛病吧？2个90元，看好了，这个没毛病吧？没有，这个也没毛病吧？讲道理啊，2个啊！哎呀，我的妈！知道狗水是啥吧？13样都有。拿着吧，1个、2个，他还多搞一个带刺儿的，你说气不气人？拿着火车啊，祝老铁们。天黑有灯，下雨有伞，祝浩哥一路长虹。老铁们说给你来个全身检查，祝你越来越好，都是你的了，去吧啊！不谢。我的妈呀，兄弟们，完了，做法也没有用，今天是哪个环节出了问题啊？来，有请下一位选手闪灯队长。你好，好，哪里人？人寿的。做什么工作的？宝妈。今天全是人寿的啊，怪不得个个进啊！人寿的就我的妈，本地的你们还搞我呀？宝妈孩子多大了？1岁8个月。不回来了啊！今天给我生2个猪蹄，今天我遭不住。你1岁零8个月不喝了吧？喝奶粉。喝奶粉了，你不喂了吧？没奶了。没奶了就行了啊，好吧？1岁零8个月也别喝了，全清汤寡水的，有啥喝头？啊，没毛病吧？那加油，希望你不进啊！来戴耳机。打乱你做法了，我现在刚才做了也没用啊！哎呀，白瞎了！来吧，戴耳机戴眼罩啊！哎，别进啦！我受不了了，我几个了？15个！我操，兄弟们！15个狗屎运了，今天啊，什么鬼？好，这个没有了。哎呀，终于来个笨蛋了，兄弟们啊！别进了，受不了了，兄弟们啊！哎呦我去，你别来个狗吃屎啊你！差点摔个狗吃屎！哎呀，我的妈呀！哎，好，没有，还有40秒。兄弟们，你们觉得他冷静吗？觉得冷静的扣1，觉得不冷静的扣2啊！别进了！妈呀，来了！我操！好！哎呀，终于不行了！施法还是有点用的，没毛病吧？哎呦，我的个龟！还有20秒。哟呵！你个屁你！我操！完了，我操！就是你搁那你不他听不到，他肯定往外边拉。你什么兄弟们，今天是什么鬼啊？绿色的手机壳是绿色，他妈的本来就是这个颜色，我把它摔了吧！哈，完了，个个进啊！你这样，你听着，你现在马上给我发1万的抖币红包，能听懂吗？